64代大同祖师简介附加7火治世3火收眼12生肖。7火治世3火收眼，可以再找找看，网络搜寻。3火的白羊起的是弥勒尊火，是龙华盛会龙华会；红羊起的是释迦牟尼佛，是灵山会；青羊起的是燃灯古火，是那个蟠桃会。来点按这个超连结，你前面有那个网址的，可以点按超连结。文字的话，前面加井字号。然后进来以后，有没有看到可以下载，可以浏览？你看画面也可以变大吗？没有。这个要下载以后，自己的手机开启观看以后，才可以用手这样拨，双手向外拨，这样来扩大画面。这个是要按这个来下载，按右上方3个点也可以找到下载，也可以翻译。